宾士 CLA250，音响升级，原厂环保材质，时间到了自然破损。升级法国 Focal 分离式喇叭。后舱选用台湾品牌 Focus， 加购 HP 电子后视镜，测速照相科技执法提醒，前镜头画质 4K， 后镜头 2K。